肥宅粉丝给偶像送去一个巨大的娃娃，可下一秒，娃娃里面竟然出现了一架机甲，而里面的驾驶者便是肥宅粉丝本人。他垂涎偶像久矣，想要亲自帮他拍摄一支私人写真视频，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偶像竟然被吓哭了。肥宅瞬间感觉到极其的内疚，不敢相信自己竟然对偶像如此无礼，随后便准备离开现场。可下一秒，他突然回头发射出威力巨大的音波，并不是粉丝想要报复偶像，而是这副机体受到了黑客的入侵，被远程控制了。面对他的暴力行为，当地的警方立刻赶往现场，机动警察也在第一时间冲了进来。警察だ。君を違約業務妨害および器物損壊、建造物等破壊の現行犯で逮捕する。肥宅本以为得救了，没想到机体竟然自动释放音波对抗警察，两人受到冲击导致视觉和听觉系统出错，于是便只能听从指挥部的指挥。被音波冲击的机体犹如瞎子一般，甚至连肥宅的位置都无法判断。两人听从指挥，朝着对应的方向打过去，却被黑客像玩游戏一样轻易躲闪开。二号警员按照指挥猛地一拳打去，却砸到了队员的脸上，这才知道指令本是下达给一号警员的。肥宅机体拥有十分强大的传感器，能够通过空气的流动判断他们的攻击方向，从而轻易的躲闪开。两人一拳打到对方的脸上，竟然把视觉系统给打正常了。就在这时候，指挥部把警用装备发射过来了，在他们去拾取的一瞬间，黑客只是点点屏幕，肥宅的机体便不由自主的开始旋转起来，直接飞到空中对他们发起音波袭击。一号警员装上胶水子弹，成功击中了肥宅的腿部，让他被粘在地板上无法脱逃。黑客先前便盗取了警局的训练资料，根据资料能够判断接下来他们会使用捕捉网，于是他提前射出机体上的绳子，抓到顶部的栏杆上。当一号警员射出捕捉网的一瞬间，他便利用绳子成功逃离。肥宅再一次释放光波，警察迅速掏出音波反制手枪还击，成功化解了他的攻击。可下一秒，黑客竟然以极快的速度穿到他们身后，像手术刀一样精准地把装甲上面的电池拆了下来。见此情况，指挥部的技术员打算来现场帮他们维修，并且派出三号警员吸引肥宅的注意力。正当黑客控制着机体殴打警员时，肥宅突然听到了偶像劝阻自己的声音。黑客对机体的入侵也因胖子强行控制而断开连接。三号警员穿着装甲站在舞台上，在肥宅的机体内部看，却是偶像的模样。原来是指挥部利用无线设备介入了肥宅的机体，让他产生了错觉。肥宅听到女神喜欢自己，便依靠自己的肉身强行控制机体的行为，给技术员争取了修复时间。可是黑客的技术十分强大，很快又除掉了指挥部的介入，偶像在一瞬间又变成了冷冰冰的机体，一下把肥宅给看懵了。指挥部发现介入被解除，又迅速的重新介入，肥宅眼里的机体又变回了偶像模样。为了争取足够的时间修复机体，指挥部要求三号警员给肥宅开私人演唱会。刚开始警员的声音很是难听，可在指挥部的操纵之下，传到肥宅机体内部就变成了偶像的天籁之音。就在演唱会进行的正顺利时，黑客再一次夺回了机体的控制权，就要挥动拳头把跳舞的警员给锤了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机体突然停了下来，因为肥宅无法对自己的偶像下手，忍着剧痛强行控制机体的行动，无论如何也要守护最好的爱豆。指挥部和黑客在不断的争夺权限，打起了一场网络攻防赛。可让人没想到的是，黑客竟然给权限设置了密码，这一下便把权限给控制死了。可就在他准备发起攻击的时候，两名警员已经修复完成。一连几枪直接射穿了机体的电池，终于让这机体成为了一具不能动的废铁。事到如此，也算是彻底结束了这一场闹剧。可实际上，这只是黑客的傀儡之一而已，他还有大把的方法和机动警察对着干。